去偷歡，我謝絕你監管。道別你身邊，我寂寞找個伴。獨自去偷歡，我未習慣這般。道別你身邊，我但未敢放寬。老铁们，猪肚包电饭煲好了啊！没吃过的，往这个教科上猛点2下，会出现一个小爱心哦。开烤。習慣自己的事由我管，讓你走才不管，自我空間不要你伴。